宝贝，我也有宝贝，这叫定风丹。嫂嫂，你还是把宝扇借给我用用吧。你休想！撤！哦。关门上锁，省得那孙猴子钻进来找茬。是。渴死了，给我倒杯茶。是。公主，那猴头哪弄的定风丸啊？是什么东西啊？怎么吹不动啊？哼，想对付我，没门儿！越是这样，我越不把宝扇借给他。对，坚决不能给他。嫂嫂，把扇子借我用用吧。孙悟空，孙悟空，你在哪里啊？你快出来！嫂嫂，我在你家里呢。啊，你在哪里啊？嫂嫂，我在这儿呢。他好在你身上说话呢，公主。啊，在我身上在我身上！你这泼猴，你跑到我身上干什么啊？你在哪使诈，害我啊？在哪里？在哪里？嫂嫂，我老孙一生不会使诈，玩的都是些真手段。现在我在你的府内已经看到你的心肝脾肺肾了啊！这肠子的颜色倒还挺新鲜，只是味道差了些。老孙给你诊断一下，你的肝气郁结，肝火偏旺，心情得放松点儿。你这只泼猴，在我肚子里干什么呀？你给我出来！快给我出来！对，可是这里不错呀，不冷不热，比那火焰山舒服多了。哎，不行不行不行，那会烫着公主的。不行！那怎么办呀？嫂嫂，你多久没吃东西了？这肚子里除了酸水什么都没有，可怎么吐得出来呀？嘿嘿，我知道你饿了渴了，让我老孙给你做碗酸汤喝。嘿嘿嘿，去。公主，吐没吐出来呀？没有啊，痛死我了！嫂嫂，不要客气，我老孙再送你个甜点吃哦。公主，怎么样啊？好点没有啊？哎呀，疼死我了！快想办法呀！喝水，快想办法！我不干！哎呀，真呀，公主，快想办法！哎呀，公主，来，捅你吧！竟然敢捅我！公主，你快起来吧，小心把肠子弄断了。是啊，公主，你快救救我吧！公主，你快救我呀！公主，你救他吧！我求求你了，求求你了，好叔叔，饶命吧！饶了公主吧！嫂嫂，把扇借给我吧。好，我借。我借。好叔叔，好贤弟，爹！叔叔，给你拿扇子去了，你快出来吧！嫂嫂，你说话可要算数了。自然算数，你是自家兄弟，嫂子还会骗你不成？扇子已经拿来了，你快出来吧！那你张嘴，让我先看看。我张开了。大圣爷爷，你快出来啊！扇子拿来了，你看呢？算你识相。好，你把嘴张开，我这就出去。嫂嫂，小弟这儿多得罪了。快走吧，我怕了你了。嫂嫂，待小弟灭了火焰山的火，就马上回来把扇子还给你。你别回来了，老孙告辞。多谢了。公主，这孙悟空中计了。他要真把火焰山给扇灭了，到时候我这芭蕉扇岂不成废物了？那所有的人都不来祭拜我了，
我就真的只剩下孤零零一个人，被所有的人遗忘得干干净净了。啊！哼，这猴子真是越来越没用了。不是说一个筋头能翻10万8千里吗？怎么去了1天1夜，这还不见回来呀？唉，看来铁扇公主啊，也不是什么为善之辈。是，扇子啊，哪有那么容易借到的？哼，照猴哥那性子，不惯与人低声下气，说不到2句话就得跟人家吵闹起来，人家怎么肯借他东西？哼，还不如让我老朱去呢。哼，哎，二师兄，你少说2句，没看师傅替大师兄着急呢吗？快去。师傅，师傅，您老人家别着急啊，要不然我老朱去一趟。你们别说了，快看那边。啊！师傅，我回来了。哎，你看，师兄，哎呀，你见到扇子了。哎呀，快上路吧。那铁扇仙是牛魔王的妻子，那不就是红孩儿的母亲吗？是啊，也是个不明不白的人，难怪那红孩儿一副没教养的德行。哎，她要是能明白，就不会是罗刹女，会是个女菩萨了。所以啊，他活该叫大师兄折腾一顿，敬酒不吃，吃罚酒。就是，嗨，这天下父母心呐。大师兄要是当过爹娘，就知道人家心里头的疼痛跟不舍了。去！那铁扇公主是个弃妇啊，难免心怀愤懑。那牛魔王怎么说也是个有情有义的人，怎么对自己的妻如此的无情啊？这才叫人世无常，人心善变呐。嘿，没错，你这500年都没见着他了，你怎么知道他变成什么样子了？哼，真正的好朋友是不会因为岁月而改变的。嘿，俗话说得好啊，这金钱权势会让人变。还有句老话说的，英雄难过美人关嘛。我看那铁扇公主倒有几分可怜呐。回头取得真经，该指点她一条明路，不要一门心思只放在男人身上啊。对啊，他当时若能一心把心放在教养红孩儿身上，也不至于弄得母子分离啊。也不全是他的错，这牛魔王为美色所迷，把个好好的家给弃了，才招致这样的后果。师傅，可那红儿被观音收去，这可是天大的造化呀！啊！试问天下，能有几个孩子有这样的造化，能遇上观世音菩萨呀？那可不，多的是暴尸荒野，叫牛头马面收去的多啊！热死我老朱了！哎呀，这里便是火焰山了。哦，难怪。哎，二师兄，你看，整个天都给烧红了。烧红了，我也快红了。哎，一片火海，蔚为壮观啊！哎呦，行了，师傅，您还壮观呢。我老朱都快烤熟了，我这。你们先在这休息片刻，待我灭了那火焰山之火，等脚底下凉了，咱们再上路。对，猴哥，你赶快去扇去，别心疼力气啊，多扇几下。一闪熄火，2闪生风。哦，这宝贝怎么越扇火越大呀？如何到我手就不灵了？哦，可能是第3闪才灵验。3闪下雨。
二兄，你看，这火越烧越大了。我的亲娘姥姥啊！上帝，快保护师傅，快带师傅跑！师傅，快走啊，快走！这该死的猴子，这是犯的什么好事？这是！二师兄，行李，哎，快走，快跑！这猴子，你搞什么呀？没把自己烧成烤猴，我老猪快成烤猪了！快点！上师弟，二师兄，放下！哎，我的亲娘姥姥啊！八戒，师傅，我这是捡了条小命啊！哎呀，你看看，我这腿都跑丢了好几条了，我这该杀的猴子，他弄得把什么扇子回来呀？他，哎，师傅，哎，我看这猴头根本就没安好心，成心想害死我们。哎呀，二师兄，大师兄烧成这样，你也不问问，还这样埋怨，是那罗刹女狡猾，把大师兄给唬了。哎，师傅，悟空，你没事吧？师傅，你放心，我没事，我没事啊。土地何在？小生土地参见大圣。我来问你，这山的火为什么灭不了？要灭此山火，需向罗刹女借得芭蕉扇。哦，芭蕉扇，我方才拿的不就是芭蕉扇吗？大圣被他骗了，拿了把假扇子。骗了？假扇子？那如何才能拿到真扇子？若要借得真扇，需要寻求大力王，就是牛魔王。牛魔王？啊，原来这是牛魔王的山，假名火焰山。不是，大圣，大圣若肯赦小神之罪，方敢直言。哼，有什么不敢说的？尽管说。这火源是大圣您放的。你放屁！我老孙岂是那放火之人？大圣，您是不认得我了。此间原无这座山，只因500年前大圣大闹天宫时，被险圣擒了，押赴老君，将大圣安于八卦炉内锻炼之后开鼎，被你踢倒了丹炉，落了几块砖来，内有余火，到此处化为火焰山。我本是兜率宫守护的道人，被老君怪我失手，降下此间，就做了火焰山的土地。哼，难怪你这等打扮，原来你是道士变的徒弟。啊，嘿嘿，我来问你啊，如何才能寻得那牛魔王？那牛魔王乃罗刹女的丈夫，他现在积雷山魔云洞有个万岁孤王，那孤王死了，遗下一个女儿，叫做玉面公主。那公主有100万家私，无人掌管。2年前仿着牛魔王神通广大，情愿倒赔家私，招那牛魔王入赘为夫啊。嘿嘿，师傅听见了没有？果然是那牛魔王与那玉面狐狸有勾当啊！啊，狐狸精，我原来还以为是骂人的话呢。那牛魔王弃了罗刹女之后，久不回顾。若大圣寻着牛魔王，拜求来此，方可借得真善。一则山息火焰，可保你师父前进；二来永除火患，可保此地生灵；三者赦我归天，回缴老君法旨。我来问你。那积雷山要多远？离此多少路程？正南方向此间到彼3000余里。在想你那个糟糠之妻吧？我哪是在想他呀，我在想那只猴子。
那只猴子有什么好想的？哼，我想他可不是一个好对付的人物，只怕他这回不会善罢甘休啊。你是怕他去找那个罗刹女的麻烦，还是来寻你的晦气？哼，想他500年前被佛祖压在五行山下，我72妖王没有一个不为他担心。万万没想到他脱困之后，居然进了佛门，给佛祖卖命。好好的兄弟，倒成了佛魔不两立的死对头。依我说呀，大王，你就是太讲情义了。那猴头一入佛门就自奉正宗，哪还把你看在眼里呀？别说那红孩儿叫他给毁了，那百鸟精一样让他给灭了。对了，那个穿一身白的翩翩姑娘，不就是你们结拜的那7个兄弟姐妹吗？最后又是什么下场？听说先是被他打死，后来变成了白骨精，之后又被他连打3次还没死，结果又被他逼得引火自焚，只剩下一堆白骨，哼，魂飞魄散了。亏你还惦记着一起对抗天兵的往事，信不信？要是现在天兵来抓你，他一定会帮着天兵对付你。够了，别说了。我可是为了你好啊！我说够了，你别说了，听不懂吗？好，随便你死活，我不说了。你，女菩萨，女菩萨，女菩萨，小僧这儿有礼了。你是何人？我来自翠云山，初到贵地不知路径，特地问问女菩萨，这里可是积雷山呐？是又如何？那有个魔云洞，不知坐落何处啊？你找那洞做什么？我是芭蕉洞铁扇公主相求，特地来找那个牛魔王的。那个老贱人，还不知羞耻！自从牛王到我家不到2年，不知送了他多少珠翠金银、绫罗缎匹，年供柴，月供米，自自在在的享用，还不知羞。前儿个还跑来这儿闹了一场，自己还说要1刀2断，现在又找你来做什么？哦，原来你就是玉面公主啊！嘿嘿，你这个将家私卖助牛王、黑钱嫁汉的贱人，你还敢在这儿骂别人？你敢骂我？休走！真臭！臭狐狸精！开门！大王，不好了！大王不好了！美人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小脸煞白啊！我打死你这个温牛！打死你这个温牛！打死你这个温牛！早先都是我的不是，美人要打便打，但你别哭啊！你看你哭，我会心疼的。我因父母无依，召你护身养命。江湖中都说你是条英雄好汉，没想到你是个惧怕老婆的庸夫。之前你只是在我面前演戏罢了，谁知道私底下你们是怎么个交往？我真是命苦啊！这好端端的，怎么又提起这事儿来了？我哪儿又开罪美人了？你如不如意，你尽管慢慢说来，我与你赔礼就是啦。铁山那个贱人差了个毛脸雷公的和尚来请牛王，被我说了2句，他就拿着棍子赶着我打。若不是我走得快，早就成他的棍下鬼了。这不是招你为祸，害杀了我吗？这不对呀，这事有蹊跷。
想我那佳妻自幼羞耻，也算是个得道的仙女啊，治家严谨，家无一尺之童啊，哪儿来个毛脸雷公的和尚？这定然是有人假名托姓前来生此是非。不行，带我去看一看。来人，拿我的兵器。是哪个雷公嘴的和尚？在哪儿？在哪儿？哦，喂，嘿嘿，牛大哥，是小弟呀，可曾还记得？哦，原来是你这个毛脸雷公嘴的和尚。说到毛脸雷公嘴的和尚，我早该想到是你。哎，孙悟空，你皈依佛门，现在是和尚一个了。哎，牛大哥，你也不同以往了啊！称霸一方，雄赳赳气昂昂，风采胜过当年，这真是可喜可贺呀！这话不假，我修炼了500年，已经不是当年在花果山为你摇旗呐喊、打打前锋的小妖王了。可是贤弟你，当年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啊，偏要到天上当什么神仙？天兵天将要来抓你。哼！如今你不愿如来佛祖压你500年，甘心皈依佛门，做了一个跑腿的小奴才。这也是一种修炼嘛，这叫修身养性。哼，得了吧你！你甘愿寄人篱下，保护唐僧去西天取经，害我小牛儿圣婴做什么？我正恨着你呢，你居然送上门了！喂，牛大哥，令郎如今跟了菩萨，做了善财童子，嘿嘿，比你我弟兄可强多了。享极乐之门，受逍遥之永寿，怎么反说是我害了他？哼！前些日子我倒也见过他，嘿嘿，可比原来滋润多了。有菩萨教导他，灰暗使者陪着他，还有小龙女陪他一起玩，总比跟着你强，受那狐狸精的脸色。哼！呆，你这猢狲，你当面骂我爱妾，那害子之仇我可以放过，可你打我爱妾，欺上山门，又是什么道理？只因小弟保护唐僧西天取经，路足火焰山后，闻得嫂嫂有一把芭蕉宝扇，想借来一用，谁知去拜见嫂嫂，嫂嫂却不肯垂怜，特来求见牛大哥。哎，给小弟个薄面，带小弟去见见嫂子，千万把扇子借给我，待我保师傅过了山，据实奉还呢。是啊，你不提我差点忘了，你为了借扇子，先欺我山妻，又骂我的爱妾。常言道，朋友妻不可欺，朋友妾不可灭。你既欺我妻，又灭我妾，你还跟我说是兄弟？你既无情，休怪我无义，你就先吃我一耙。哎，等等，大哥若想打，小弟也不怕，但求先把宝扇借给我。借宝扇？那宝扇乃是我牛家之宝，你拿我的扇子扇灭了800里火焰山。那我们没了俸禄，老百姓也不供着我们了，岂不是绝了我们的生路吗？嘿嘿嘿，大哥可知道我花果山金银无数，若是你需要钱财的话，随时去取啊。金银也就罢了，可是百姓对我们夫妻奉若神明，你能给得了吗？那我倒没有。哼，不能还废什么话？来，你我大战300回合，如能赢我，我便让山妻借你宝扇。如敌不过，我便打死你，与我儿不出血汗。大哥说的是啊，小弟一向疏懒，也不曾与大哥见面，也不知道大哥的武艺比昔日如何。待小弟好好领教你几棍。
百年不见，首战果然大有长进。谁给你兄弟？今天我道不同不相为谋。首长不知武艺精进了，心性也高，如此霸道不讲理。老孙当年的遭遇就是你的借鉴。你敢威胁我？怕你没有降我的手段，光凭一张巧嘴，不如我老牛今天送你上西天。我就会一个朋友带我回来与你死战。老牛断然下水去了，水里之精若不是蛟精，便是龙精龟精。哼，等老孙下去看看。老弟，切勿与那猴头烦恼。来，痛饮一杯，消消火气。来，多谢兄长。来，来，请。想不到这样的潭底却住着一家龙精，水宫如此豪华气派，也不输给四海龙王的水晶宫，比着我那水帘洞可气派多了。莫怪老牛要巴结啊！想来老牛是喜欢结交有才有力的朋友，这点是没变。来呀，拿了那引线。是。哎，快点！大王饶命！大王饶命！哪来的野蟹，竟敢闯我宫殿？拿下去煮熟下酒！大王饶命！大王饶命！因不识路径，误闯宝宫，恳请大王饶我性命，我定当每天每日为大王祈福。兄长，兄长今日心中不快，杀了那野蟹，岂不是更加糟心？放了他吧。念你出入瑶宫，不懂王理，饶你性命。啊！哎，多谢大王，多谢大王。好了，没事了，接着跳。这牛魔王在此贪杯，哪能等到他散席？就算是散了，也不肯借扇子给我。不如偷了他的碧水晶晶兽，变作牛魔王，去哄那罗刹女，骗她闪送我师父过身为妙。变！
瞎了你们的狗眼了，不认识你们家爷爷了吗？你们便是这样恭迎你们家爷爷吗？啊！爷爷息怒，方才实在没有看清，只因近日那孙悟空3番5次前来搅闹，奶奶吩咐我等严加守护，不管是谁，格杀勿论。哼，起来吧，起来吧。是。那猴头死皮赖脸，非要借宝扇，奶奶不借，他就……好了好了，既然是奶奶吩咐的，我也不怪罪你们了。去，速去禀报你们家奶奶，说爷爷回来了。是。公主，大王回来了，大王回来了！啊，大王回来了！是啊，大王回来了！快，被子换了！啊，是，拿上好的香薰。是，快，我好看吗？好看。头发断了没有啊？没有。把客厅布置一下。是，还有，摆上一桌，上好的酒席来，快是呀！公主还有什么要吩咐的吗？把我的宝剑还有盔甲拿过来。啊！牛魔王，你这个无赖汉，你还敢回来？谢妾，为夫回来看你来了。谁是你妻子？无赖汉，看剑！谢妾，为夫回来看你，你为何动刀动枪啊？你忘了我曾经跟你说过，咱俩1刀2断了吗？啊，你说过这话？你何时说过？好你个牛魔王，连我在狐狸精那儿说了什么你都不记得了！你这个不要脸的东西！你看剑，看剑！夫人，看剑！不要这样，夫人！夫人不要这样！老牛人虽在外，心却始终没有离开翠云山呀！你这个冤家，这2年来，我天天夜不能寐，独守空房。我根本不知道茶饭是什么滋味。日前，孙猴子还上门来找我，给我羞辱。我倒不如死了算了，让你和那个夫人不要，夫人不要啊！夫人不要！我老牛对不起你，老牛也是夜夜思念，老牛对你的赤诚天地可见。夫人。我已经说服自己忘了，为什么你现在还要回来？你为什么？夫人，老孙不过想来骗走扇子，哪知道你们这许多家务事儿。夫人，千不是万不是，都是为夫的不是啊！你想跟为夫1刀2断，为夫抵死也不从啊！我们才是名正言顺的夫妻呀！我们要携头到老，老牛永远也不会放开夫人的手啊！老牛永远也不会的，夫人。什么时候也会转失亲了？是不是那个狐狸精给调教的？夫人不要生气呀！我知道夫人还在生我的气，因为那玉面公主家事繁多，朋友多故，所以回来的少些，感觉到是疏离了贤妻。但是老牛心里却是一时一刻也未曾忘记贤妻呀！我现在又见到了夫人，心里感到无比安慰。我虽然辛苦了点儿，却又是志得了一份家当啊。说到家当，常言说，男儿无父财无主，女子无夫身无主。前2天啊，那个泼猴又来害过我了。那泼猴又来过了，还说呢，那天我一扇子将他扇走，后来他居然又来找我，还拿了个定风丸过来，害得我怎么扇都扇不动。我一着急进了洞，他居然跟着也进来了，还钻到我的肚子里，差点要了我的性命。后来我叫了他几声叔叔，还把东西给了他。哎呦，可惜呀，可惜呀，夫人，你怎么能把那宝贝给那猢狲呢？哎呦，真是气死我了！大王息怒，我给他的是把假扇子。那真的在哪儿？真扇子，我自然收得妥当了。哦，
大王，虽然你来晚了一步，让我给那个猴头欺负了，可是大王终究还是来了。这证明大王没有忘记我们的夫妻之情。这杯酒啊，我敬大王，望大王千万莫忘结发之意，让大王吃一杯香中之水。这杯酒啊，应是我敬夫人。我图治外产，久别夫人，早晚蒙夫人守护家门呐。这杯酒全为酬谢。大王，来，吃菜吃菜。夫人，我怎么觉得今天这水果特别对我胃口？好吃好吃。可这些菜不是你素日最爱吃的吗？我最爱吃的不是这些菜，我最爱的是为我操心的人呐。哎呀，就是你嘴甜。我记得呀，你平时最爱吃葡萄了，而且呢，也爱喝葡萄酒。这颗葡萄，我喂你。好久没吃到这么好吃的葡萄了，我真是回味无穷。真恶心，我怎么讲出这种话？你说这芭蕉洞，今天也不知道是怎么了，怎么会越来越热呢？热吗？夫君啊，我为你宽衣吧。宽衣？走啊！不是，夫人，你这走了，夫君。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，夫人？我为你宽衣。宽衣？上床吧。啊？老牛啊，老牛，你可别让我老孙戏了朋友妻呀！老孙本是冰清玉洁，这遭我可亏大了。且慢且慢。夫君，2年不见，为妻想也想得紧呢。夫人，我还有一件事，别那么着急呀。还有什么事比你我之间的事更着急？夫人，孙悟空神通广大，善于变化，我怕他不会善罢甘休，回来再变怎么办？我在家里有了你这个主心骨，我才不怕他来呢。夫人说真格的，那扇子你收在哪儿了？早晚仔细，恐被他骗了去。瞧你急的，在这儿。哦，宝贝，这如此小小的扇儿，如何扇得到800里火焰山呢？好你个笨牛，整天只知道与那个狐狸精寻欢作乐，连自家的宝贝都忘了。你忘了，将这左手食指捻着第7缕红丝线，便可大可小。咱们家这个宝贝，连800里的火焰山，也可一山而消。好宝贝，好宝贝。大王，大王，你看看我，可是你亲老公。多谢了。兄长留步，咱们好兄弟就不行俗套，送到此为止吧。贤弟慢走。我的坐骑哪里去了？我的坐骑呢？在哪里呀？我的坐骑在哪里？牛王怎么了？我的碧水金睛兽不见了。谁偷了牛爷的碧水金睛兽？我等他在西前伺候，没到这儿来啊。我水宫之中断断无人敢做这等事情，倒像是那螃蟹做的手脚。坏了，贤弟，事情紧急，无法细讲，走了。猢狲，你又来戏耍我家公主，快还我们宝山！混账！我是你家大王，快让开！夫人，你这只笨牛，还敢来找我！
待千百年，弹指一挥转瞬间。问翻天，这条路还有多远？苦苦追寻千百年，只为完成我夙愿。问翻天，真爱何时能洒落人间？那朝朝暮暮仿佛就在昨天，不知道见是不见，念是不念。那千山万水掠过我的身边，天地一变，我心不变不变。苦苦等待千百年，繁华若梦转瞬间。问翻天，为何人生难两全？苦苦追寻千百年，人爱之心不曾变。